Hello，过来啊，过来啊，哦，新东西，香气 V2 哦，然后这个上盖加油的香气啊、哦，然后这是限量版的那个香气啊、哦，然后 Apple 消光黑哦，这个先丢到旁边。主要来看这一次香气哦，它的三种，这个是上盖加油哦，然后这个是 V2 啊，然后这个是限量版啊，限量版的。好来，基本上它这一个，我们先看一下它脊柱了啊，都是双脊柱的。哎呦，这个厉害了、哦！哎呦，这个脊柱没啥讲哦。哦，看一下 V2 的哦。这个等下再看好了啊、哦。我们先看这个，这个是 V2 啊、哦，然后它这一次的那个吸嘴，这种哦，啊这一种是没有那个防爆油的。构造基本上拢同款的，跟那个以前的香气一样啊。然后它这一次的香气全部都是那个吸嘴那一边的那个全部都砍掉了、哦，就是这个顶帽这边的那个顶帽这边的那吸嘴那一段哦，全部都砍掉了。不过近景最早出来的香气这边哦还会多一节哦，啊你要配吸嘴很难配，啊现在全部那个吸嘴这边都砍掉了。然后这个是那个限量版的香气，基本上顶帽全部都是一样的哦，跟之前版本是同款的，无差哦。差别就是差在这个气孔环哦，它这多了一个金属的气孔环哦，你可以去做调整。然后去做调整，去做4孔的还是2孔的，哦，多这个会比较方便的哦，你就不用再用那个这种气孔环。基本上 V2 跟那个限量版，还有跟限量版哦是大同小异，它只是多了一个那个金属的气孔环，啊，整体性看起来是比较好看一点的。只是它跟那个限量版的差别就是哦，它没有多一个那个顶帽，哦，它没有多一个顶帽，哦，限量版它是有6帽，哦，还有一个3帽的套件，
哦，它这个就是6mm就是6mm的哦。然后以 V2 跟这个的那个限量版的香气比起来哦，外观上面我是比较喜欢这一颗的哦，因为它的金属环还不错啊，这个金属的那个气孔还不错啊。但是如果以限量版来讲的话，它又有一个优势，它又有一个3mm的套件哦。啊，有时候如果你想要炸卡细机耶，就换一下哦，它就变比较小一点的，所以各有好处啦。然后再来就是 V2 的它的那个吸嘴哦，跟限量版的吸嘴不同的哦，它口径比较大，然后再来它没有那个防爆油的哦，这个是有防爆油哦，这边是有防爆油啊，那这个就没有了啊，这就没有防爆油。啊，构造拢共款啦，这边讲啊，构造共款啦，所以讲限量版跟那个香气 V2 的话，就自己去抉择吧，各有各的好处啦。我过来讲这个，我这个是就比较不一样了哦，我感觉它比较大颗，我是感觉这个比较大颗一点。这一个应该是24 mini 哦，这个是24 mini 的哦，它不是22 mini 的哦，所以它这个会比较大一点。这样，然后是那个7mm，容量是7mm的啊，就稍微看一下它里面的那个说明书了哦，消耗口径。这边是没写的，但是我看它那个直径应该是那个24 mini 的，哦，它这比较宽。对啊，这个在用的时阵哦，它跟一般的那个香气无共哦，它这有一个环哦，这有一个凹槽哦，凸出来这边哦，你可能在用的时候就是这里也有一个凹槽，注意看这里也有一个凹槽哦，脊柱先把它下去哦，下去之后我们再去锁。这个就是它的进气孔，哦，应该是相平的啦，做2侧的，然后如果要调比较小的话，就调到这边，哦，它这就变小，啊，大一点的话调到这边，变大坑啊，还有愈大坑的，哦，就3段式啊，基本上3段式，哦。进气的话，它只有做双边进气的哦，做冷冰的呀。吸嘴跟那个 V2 一样，3盖加油，哦，3盖加油，真大坑的哦。啊，像这种的3盖加油哦，
这个气孔就会把它关掉了哦。然后我们加的时候，你不要直接灌这边哦，它这边有做一个那个可以挡油的地方哦。这里我们在加油的时候，我们加在这边哦，加一下会给你捞了，然后你不要直接这样子灌哦，你直接这样灌的话，因为会有压力，压力会直接可能会有造成一些渗油的状况哦，这个稍微注意一下。哎，这个，它这一次的导游这一颗的那个上盖加油这一颗，它的导游应该会比较好一点，因为我度假稍微看了一下，它那个导游孔很大，哦，脊柱脊柱这个也比较大哦，大家注意看哦，也细的导游孔。明显跟那个左边这个 V2 的那个香气哦还要大哦，脊柱方面蛮较宽了哦，因为可能是24迷你的关系，所以它整个动作比较宽。然后过来上重要的是这哦，这边这一段，那样这看到哎油灌落去，会很顺，会比较顺畅一点。这个之后应该也会有什么套件之类的吧？应该会有啊。啊，它吃油的那个空间就很大了。就我讲，它那个空间很大，哦，叫做轻诶，会比较宽的。所以这一颗如果在用的话，它的导游效果应该会比之前香气还要好很多了。只是它这支较大，较大了。如果你放在其他的主机，可能会比较有一点点突兀啊。小一点的主机会有一点点突兀。非常瞬间大只啊，这个有一点点大的雾化器啊，比较一下就知道了。哦，高的话，这个比较高一点啊，毕竟它是期末。然后这个就22迷你，这是24迷你哦，它比较宽。哦，OK，一样这个级数都可以调整。然后如果你们上机械感的话，这个可以调整。OK，哎，这个确定啊，这个是应该24迷你的啦，没错。使用时，如果以外观来看的话，我会比较喜欢这一颗啦，哦，因为它那个金属环会比较有质感。啊，对我讲诶，啊，如果你要比较实用性偏向实用性的话，当然是这个比较方便了。我只要开这边就好了。哦，而且它这边我们上盖这个加油这边哦，那个盖子哦，它这边做一个那个防滑的，所以我们去开的时候是还蛮省力的哦。
其实他们有考虑到这一点，还不错。大概都安尼啊啦，啊拔出来怎么办？找人去拔的啦哦，这没什么好讲的。基本上应该表现出来都差不多啊，拢安尼啊。这种物件没什么。我们3颗放在一起啊，看一下哦。大中小，大中而已啦哦，真的你要赶快的啊，只是吸嘴这个吸嘴比较大一点，那个是7毛、6毛啊，3个加油哦 ，V2，然后限量版是含有顶帽6毛跟3毛的套件哦，啊这是平的哦。好来，这边看那个最屌的哪一只啊？我知道大家等了一直等很久啊。消光黑啊的 Apple 感，这个基本上构造大同小异啊，它只是外表不同那样啊。一样，这个是红筒啊，内管身全部都是红筒，然后是做一个那个磁力开关哦，这里是磁铁。哦，一样可以替换，这个可以替换。这一样可以替换。无顶帽，然后这个红铜管身哦，全红铜的哦，导电系数会比较好。有了有差了，差个0点几秒了。然后伊即盖就是回收的吼，这是挖器。庆记哦。OK，漂亮，还不错。这一个外罩是那个22迷你的哦。脊柱方面的话就是红筒哦，正极是红筒。咱就要倒黑。24的外罩。这叫教父啊，教父的RDA 哈。
还不错啊。啊，用24的话，它就整个会比较合一点啊。然后这 Apple 感，因为它是做那个按键是做外砍式的哦，它不像那个绝对零度啊，还有昨天讲的那个拖船，它是做内砍式的，所以它基本上它的击发键就是会再更轻松一点哦。对啊，就是再更轻松一点，我不用自中，我不用去自中按，我只要旁边有按到，哦，旁边稍微有按到就可以了。哦，主要这一次出来的，赶快啦哦，物件要赶快啦，只是外表不一样而已啦。然后在它的这个套管很漂亮哦，哦，这个套管今天还不错。只是这种消光黑它会有一个坏处了哦，它会比较容易去刮伤哦，你若去小可去找到迄个落擦，所以唉有好有坏啦啊。如果你买了这个，就要有心理准备，它可能会伤痕累累。这几株一样是红铜啊，它内这个雾化罩的那个材质是环铜的哦，是环铜的。基本上就是安尼啦哦。对啊，然后它雾化器会送那个绒布收纳袋，无啊，今日就安尼啊。至于他们今日新来这机械港，就这个啦，哦，还蛮喜欢的。颜色啦，按过老讲的，我比较喜欢22，如果就是拢无出22 mini 的，都出那个24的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算了，管它了。三幺娜娜。